有人叫我林真心，一个呆呆笨笨又善良可爱的女高中生。也有人叫我夏竹，一个在西红柿可是出了名的号称金融界屁股，但却很少有人知道我的本名。我叫宋云桦，系08年。天哪，终于说出口了。很幸运能在刚入行不久就有两部被大家熟知的作品。草缩嘛，但是我已经26岁了，大家印象中的还是我。希望别人看到我叫出的是我的本名而不是我的角色，所以我来到这个舞台，想要让不认识我的人知道我，想要让认识我的人重新认识我。这就是我一直很想要演的。我不是林真心，也不是夏竹，我是宋云桦，我饮酒妹。